大家好，这个上火了，上火归上火啊，最近这2天呀，经过换这个大炕，没怎么咳嗽，反正我没听见，一点点管事儿，我个人感觉管事儿是吧？给他换一环境了，然后呢，上面重新给他做的褥子啊，弄的床单儿，天天还拿那个吸尘那个吸那螨虫那玩意儿吸。除螨仪吸了好多毛、灰尘、脏东西啊，还每天扫一遍、擦。然后呢，空气净化器安排了是吧？大炕也安排了啊。我不知道屏幕前的您啊，盖什么被子啊？吕大公主，我个人感觉啊，好多人发现的它已经是什么呀？毛毛、灰尘啊，就是那种纯棉的、掉屑、掉毛的，它容易吸进去。我怀疑你那肺结跟那毛都有关系，别瞎赖，就说这意思，真的。他只要是遇到一些空调的粉尘呀，然后家里的空调的粉尘呀，我们还经常那个清洗啊，家里没有空调倒没有，就是那衣服啊，什么床单、被罩什么的，就造成他的咳嗽啊。现在我把所有东西都换了，现在这个被子，我带他去我们当地的这个商场，再给他买一个蚕丝被。你订好了已经是吗？不知道屏幕前的你是否有这个咳嗽这方面的因素，考虑没考虑这些周全的东西？我们也是通过粉丝朋友发现的，说你们家晾那个纯棉的衣服、床单、被罩太多了，是吧？它老掉屑、掉毛，有可能造成的咳嗽啊。这回床也换了，是吧？空气净化器安排了，是吧？湿度什么乱七八糟的，这回再把那个被子换一遍。不知道就是以后这咳嗽就是一声都没有，就最好，好吗？试试吧，就是拽哥现在也是全方位的那什么嘛。明儿枕头也重新换一个，就是会不会就是说哪个里头都有可能会隐藏着那种过敏源呀？过敏源对，不知道啊。他查过2次过敏源，在我们当地也查过，去市里边也查过，就是没查出来啊。当地查了几十种，到市里边是也没有啊，100-200种。市里边那没查，没有，就在怀柔查的，是吗？反正也没查出来，没说啥过敏。对。现在人过敏人群特别的多，不知道屏幕前的您是否对什么过敏？就说我这叫啥高希敏什么玩意儿？高希敏综合症，不是这么说的。是，我不知道你们呀有没有过敏源是吧？是否有咽炎？是否有鼻炎？是否有皮肤过敏的是吧？找到一下过敏源，远离它，有可能就会对您的身体有好处。现在我带着媳妇儿去商场买蚕丝被去啊，把所有东西都给它换掉啊！走着，走着。刚开门9点钟，带媳妇儿逛商场去，提这个蚕丝被，看看怎么样啊？走，走着。老山炮，以后我改名了，以后就叫山炮。行，山炮进城是吧？这是3楼没到呢吧？楼上。我要弄一假发戴是不是？你戴一是？不是媳妇儿，你买一个洗被。它这个同款的，就是这我想买一个，就是我就买的这种子母被，然后子母被，但是他跟我介绍说这个就是这个，我去给你拿面料，还有说它那质地来讲，就是里边丝的充绒量是一样的，是4斤的，然后但是说那意思子母被，对，当时我也是觉得这写个洗就洗呗，咱俩洗就洗了，也结婚还有这个，你看，但是。据他介绍说，这个面料各方面，这个面料好。其实你试一摸手感觉能摸出来。这个你看这个。他说那个不如这个好，然后它俩充绒量也一样，是吧？绒质也一样，所以纯的是蚕丝是吧？桑蚕丝是吧？这个还比那便宜200块钱，大概是吧？一个是1斤，一个是3斤啊，一共4斤，是不是这个？就是薄的是1斤，厚的是3斤是吗？薄的夏天盖的。1斤的就当下凉被，下凉被。3斤的就现在盖。如果说挺暖了以后，俩合在一起冷的话就把多少钱？这个直播间里1799呢，这个1980。哦。两个摸起来，就是这个比那个比那好，我感觉这个更不容易出毛，是吧？这个料。这掉毛吗？高的原因吧。这个比它那个更不容易出毛。它现在盖的都是纯棉的，就怕掉毛，有那屑什么的。不会呀。不会是吧？它那里面还有一层的啊，一层这个都包住了。这个呢更容易防止那个蚕丝钻出来。那个里面没有，那个里面。
蚕丝都是100%的双层。也不知道管事不管事儿。但它不从里边飞毛啊，里边飞毛。这个被子是1800块钱，子母被，然后下凉被是一个1斤，还有3斤的。但是它这个里边是说是长绒丝是吧？长丝，长的那个蚕丝，但是外边这个布是纯棉的，60支的是吧？对。那它还会掉毛吧？就这个面儿。掉毛的那种，像就我边上摆的这个白色的掉小圆圈的啊，那个会容易一点。那个是它是磨毛型。我那意思，你里边是蚕丝，外边也应该是天丝或者是蚕丝的那种的被罩，应该更好点吧？你看它，你外边纯棉，里边是蚕丝，我觉得没什么意义。你的意思把家里边所有的纯棉全扔了？不会这样，就是包括就是你身体，包括你穿的衣服，你身体你回家你在你不注意的情况下，它都是会掉出这种真的。就是你穿的衣服啊，对，它都是好像是就是改变不了。你尽量的去选材料的时候，尽量去选的就是那个。棉垫，我觉得就我那棉垫子，我说应该不要。桑蚕丝的被子，配一个天丝的4件套。对呀。床单就是金色，对，床单是里面的这个都是小金色。行。你可以把纯棉的弄到替换。行。只要能让你减少咳嗽，就是行。这个做特价的。又镶上一套这个4件套，2套4件套。说这2套，这2套，不是2套换着用了，就是不管事儿。都给你使那什么的，天丝的，这回再赖桑蚕丝的，满意吗？多费钱呀，再不满意，简直了，成那老一样。土豹子进城了。1套蚕丝被，2套真丝的4件套。看一下这个吧，行吗？这整体是这个效果。行，我没意见。然后还有一个那个格子那个，一个绿色的，你再看看这个，一个格子的是吧？这个啊，行，这个都是新的是吧？对，齐活，就是它。这样花钱太费了。怎么了？使手机付钱，我发现以后得拿现金了，你要不然都没感觉花钱，这钱就都给花没了。那你自己还享受了，走吧。太费钱了，太费钱了。拽哥真不容易，又得花钱又得拎包。然后为了你的身体健康，没关系。被子今天还提不了，今天给发那个同城快递，明天邮到家，他这儿没有我要的这个尺寸了。大炕你一铺，到时候你不咳嗽多好。太棒了，走。又回来一趟，又翻回来了，蚕丝被又找出来了，2米2米3是吧？回家赶紧铺，2套4件套，回家铺上试试啊。宝贝儿啊，买回来了啊，先都给你安排上了，谢谢啊，太感谢了。不会滑不叽溜吧？天丝就是滑的，要就滑不叽溜。你以前干过防尘你还不知道？是，我知道，我就那意思，滑不叽溜的，反正。我先试试它那什么。我觉得它特别适合夏天，啊，春秋什么的，冬天有点差意思。我先试试，它还是原版的，这点我不是很满意。应该都是原版的，没有直角的，直角是不好看。我现在试试它能不能。因为睡床的人多，哪有几个睡炕的？我呀。现在就多了一个我呀。开破啊，一会儿看怎么样。行了，我的祖宗。不用定制啊！我跟你说吧，别看我这大炕大，刚才我整个看一下，就是那种2米2米3的那种4件套的那个床单，就刚好铺。原版的处外，然后2个直边的，我看刚好铺啊。这是2米2乘2米45吧？这床单啊，也就这样。你这直径2米4，也就2米45。必须得给你好好验一下，看看啊。你满意就行了。不行，甭管大小，你睡着舒服就行，没有毛就行，是吧？床单是2米45乘以2米5。啊，2米45乘2米5，对对对，那这正合适的。乘2米5，就是
那正合适的。就是你用着正合适。正合适。没掖好，等我掖掖啊。甭掖了，挺满意就行了。我这儿得洗洗。洗吧。就为了给大伙展示一下啊，这个是直径是2.4米乘2米的床啊。现在目前来讲，首先是铺着没问题，正合适啊，配2.45米乘2.5米的。你们看好看吗？行，挺雅气的。看，这是被罩，挺雅气的。嗯，好看是一方面，最主要你那个睡完不咳嗽是真的，好看，挺舒适的啊。啊，我再展示展示另外一个，请让我展示一下。展示吧。真的。又怎么了？就得这样。哪样啊？说的说的都不行，就所有的地儿都得窝起来，这个也窝进去。啊，这儿好。你看，立上。就是我现在没铺好呢，因为待会儿得洗。用不用给你弄一炕席在？是不是就这样？啊？炕席那个。这毡子、炕席、地板革。你不还买一炕桌子呢吗？啊，对了。买一炕桌子，到时候要是炕席的话，你可以搁着啊。其实这套是我最喜欢的。你们知道，就是这种真丝和天丝这种东西，雅气，没有什么就是特别就是那种让你感觉很洋气的那种东西，或者特别可爱的啊，没有啊。可爱。虽然我是你够可爱的。虽然我是可爱风啊，咱们现在只能换风了，换这个就是成熟风、高雅风、优雅风啊，素雅风啊，就是这样。这套这是第二套，我是最喜欢这套，这是我最喜欢的，都好看。只要你满意，只要你不咳嗽就行了。这当然行啊！你的确别说啊，我呼哧半小时了，没咳，有一个毛，那就行，是吧？行，这你说是不是？真是。你说，你说你这钱花的，你说太到位了。行，那你就睡吧，赶紧洗了吧。弄平摊了啊！第一床已经洗了吧？这是第二床，马上开洗。行哎，不赖，铺着去吧。只要你那不咳嗽啊，大家伙那网友可以借鉴啊。你要咳嗽，也是扯那什么扯臊了呀。我这说这扯的。被子不用洗，被子到时候拿那什么酒精喷喷，是吧？不能那啥啊，晒晒就行了。不能喷也不能晒。对了，蚕丝不能晒，需要阴凉。对，阴凉的给它透透气儿就行了。啊，好，满意吗您？必须满意，满意就行了，捣鼓吧。我的满意是你最大的动力。没错，我去搬砖去了啊。行。